号话务员为您服务。你好，请问您需要什么帮助？你好，我又来了，不好意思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说的不好意思不是我哈，是这个北京市市民服务热线，好意思吗？那本次通话我有2个目的哈。第一个，您说。好的，我要投诉举报北京市公安局朝阳分局在911于梦龙案件中涉嫌存在程序违法和行政不作为、懒政怠政、包庇罪、滥用职权罪，已注销工作时涉嫌存在干扰司法程序罪，请问你们受理不？转办不？您所反映的问题，公安机关已正式发布了处理结果，建议您关注北京市公安局官网渠道发布的相关信息。好的，那也就是说，对于我的这份诉求，你们这一次的答复还是跟上次一样的，对吧？就是你们不予受理、不予转办。那我想请问，如果不受理、不转办，请市政府相关部门拿出法律法规依据，可以吗？这个就建议您关注北京市公安局官方渠道发布的相关信息了。好的，那你说完了吗？好的，那根据你本次的答复哈，接下来我要说我本次通话的第2个目的，我要投诉北京市市民服务热线12345。对的，你没听错。那按照规定哈，这个北京市市民服务热线12345要受理对社会公共性案件的质疑、举报和建议啊。那里面有一段话是这么写的哈，我念给你听一听哈。北京市持续深化接触及办改革，政府不仅被动响应，还会利用热线产生的大数据，找出群众反映集中的高频次共性问题，然后开展重点领域治理，推动未诉先办，从源头减少同类问题的发生。那之前对于北京市公安局朝阳分局哈，我的投诉举报，你们应该什么做到全面准确规范的记录我的诉求啊，并形成一份完整的公单呀，通过派单目录将其准确送达至相应的职能部门。但你们是什么？你们的做法是什么？你们不予受理、不予转办，复读机式的答复。我这里保存有文字和这个完整的音频记录哈。那我今天再一次尝试了跟你们沟通，那你们还是同样的处理方式啊。那接下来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只能向北京市政府服务管理局及纪检监察部门投诉你们了，对吧？你们在整个过程中存在推诿塞责、不作为等作风问题啊，而且我这里还会提交上一次和本次的通话录音情况。弟弟，我不是针对你哈，但是你们这个市民服务热线对于我们广大群众的呼吁，不合规、不合法、不合情、不合理的处理方式，我们老百姓是无法接受的哟。听明白了吗？我理解您想要表达的这个问题，但您好的，你理解就行。已经正式。不用你复读机式的答复哈，我就让上面听见我们的心声哈。他们以为我们是一时兴起吗？但我告诉你们，作为中国人，我们从来没有放弃过对司法公正的追求，也从来不会放弃对生命权的追求，更不会抛弃一个善良、正直、积极的孩子，知道吧？我已经说累了，没关系，此处不受理，自有受理处。挂了，下次再来，拜拜。